睡个觉还皱着眉头，醒醒！醒醒！哎呀，这以前你待我也不是这样，这怎么如今见了我就像见了洪水猛兽一般？我有这么可怕吗？那怎么能一样？以前你只是个熟人，现在你可是……你昨天晚上在哪儿睡的？我这么大早上的，有事吗？哎，我在哪儿睡你不必多问。天色大亮了，你赶紧起床梳妆打扮打扮，尽一下当将军夫人的职责。当将军夫人还有职责？这当然有了。我的那些侍卫，你总得见见，你认识认识吧？这宅子的侍女、仆役，你总得管管吧？虽然你没有公婆可见，但是过几天还有个答谢宴。答谢什么？我们成婚比较仓促，各方势力还是前世来道贺，于情于理我们都得见见。那我要做什么？拿出将军夫人应该有的样子，大方得体，贤良淑惠。就像当年凤瑶的母亲，我二叔母那样。我们高门大姓的女子啊，不但要容貌端庄、言行得体，更要举止优雅。走起路来，也得有袅袅婷婷之姿。来，阿娘现在给你示范一下啊。跟着做啊，跟着。做快一点啊！再来一遍。嗯，哎，你笑什么你呀？你笑什么？啊，娘，阿娘，你别跑！行了，认真点儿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你平日里怎么样我管不着，若今日你让我丢了颜面，你要怎样？那你做不好将军夫人，我只能把你禁足于家中，不能出门半步。那我若是做得好的话，我还能出门？当然可以啊，只要不出青州城。那太好了。愣着干什么呀？梳妆打扮呀，这怎么见人呢？知道了。那你能不能回避一下？崔爷闹了那么大出，今日还能这么精神？哎，一天一惊一乍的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得给我叫几个侍女来，我不会妇人的装扮。将军，怎么样？有小李他们的消息吗？再探，派人进城再探。将军，您冷静一点。小李他们恐怕已经遭遇毒手了。哎，将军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将军，我回来了。将军，属下无能，没能救出夫人他们。是陈文德放了我们，其他人正在诊治伤势。是他放了你们？怎会如此？
他们说，陈泽原本想在昨晚强娶夫人的，宾客和宴席都准备好了，谁知道莫喜娘子竟突然冲进去大闹。她说什么？她说她与将军您私定终身，论起先来后到，她才是真正的将军夫人。想必是为了救赎夫人乱说来着。她铤而代嫁，也是不幸中的万幸。我们夫人的清白总算是保住了。我们这次说了。哎，将军，让开！你千万不能以身犯险。既然夫人没事，我们便从长计议啊！将军，莫喜她要代嫁，嫁给陈文德那个逆贼！让开！将军，你冷静一点。你这么去岂不是白白受死吗？属下求你了。你们起来吧。哎，将军，您这是？我要以血书越级上报，请求朝廷调集兵马，将逆贼陈文德一党彻底铲除。你怎么走路都没声音啊？这打扮很美，好看吧？我也这么觉得。哎呀，就是这裙子太长了，有点不习惯，怕走路会踩到。都准备的差不多了吧？时辰快到了。快好了，你们也快些吧，别挑来选去的。哦，对了，这4个是为你精心挑选的侍女。哟，我有这么多侍女呢，还真是不习惯。那你身为将军夫人，不习惯也得习惯。他们不会是你安排在我身边的奸细吧？你胡说八道些什么呀？你看把人给吓的，这头一天当夫人，架子就摆出来了，还有模有样的。那还不是你害的？赶紧起来吧，你们！我有那么吓人吗？他们4个以后就专门伺候你啊，名字你自己取。我可没什么文化，就按节气分吧。立春，夏至，秋分，小雪。奴婢谢夫人赐名。好了，都装扮好了，差不多该走了吧？我自己来。你现在是我夫人，不能再像以前一样横冲直撞的，得跟着我。疯子！待会儿要见的是你的侍卫和你在这座宅子的仆役和侍女。为了见你这位新夫人，我的那些侍卫该来的全来了。哦，对了，那些侍女都是城里那些富家商户送来伺候你的。你呢，要是不累就见见，要是觉得累了，就不用见了，给他们打赏点就得了。干嘛吞吞吐吐的呀？有话便说。你是真心娶我的吗？那废话，当然是赶鸭子上架被逼的。哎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全是因为那3个老奸巨猾的老狐狸刺史们，他们生怕我和朝廷议和，
出此损招，那我要是不答应，那说不定现在早就跟我开战了。不过呢，我本来应该娶白凤瑶的，听了你一番鬼话，我就不娶她了，该娶你了。这真是我真心的。那，你是不是一开始就看上我了？你看上了我的美色，还是？你怎么就对你自己的相貌这么自信呢？我们第一次见面是在吴朗的相府，那一见面你这叽叽喳喳的，烦死了！我这辈子都没见过如此泼辣的小娘子。所以你就听了我叔父的建议，把我看作你的人了。但你从来都没有问过我有没有心上人。有没有心上人还用问吗？当然要问了。俗话说强扭的瓜不甜。谁说强扭的瓜不甜？你又没扭过，你怎么知道？这番话怎么如此熟悉？可是强扭的瓜不甜。谁说强扭的瓜不甜？你扭过吗？还是说你强抢过民女？你万家贵，如今你在哪儿？行，想什么呢？人都等着呢，走吧。啊！没事吧？你怎么心神不宁的？是不是又在想你之前那个心上人？我警告你啊，之前你心里有谁我不管，如今你嫁给了我，不准你心里有别人，只能有我。走。乡绅们，这就是你们的将军夫人。我们行军之人，没那么多忌讳，也不讲究男女授受不亲。日后要是冲撞了，得罪了，夫人要罚你们，本将军可拦不住啊！将军，这才新婚头一天，您就怕了夫人啊？就是啊，不会怕了吧？你们这帮臭小子，敢编排我，想吃军棍是吧？夫人在那儿呢，我们呀，只要求求夫人，将军的心啊，他就软了。你们给我等着，等你们成亲的时候，我看你们怕不怕？不是，这是我们也得称得上呀。听好了，如今呢，我们拿下了这庆州，开出了铁矿，只要占领了整个义化城，打下了基业，到时候保证你们每个人都能娶上亲。都能娶上亲啊！谢谢将军，谢谢将军！我要大美人，谢谢将军，谢谢将军！太好了，你们那几个，日后只要勤勉做事，夫人自会有赏。我还有事，你们把你们的姓名、差事跟夫人说说吧。是。行礼。行。奴婢立春，是专门服侍夫人的。当时的情况十分危险，若不是我早去，凤瑶娘子恐怕就……派人看紧点，绝不能让她出事，要不然……要不然怎样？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不是在院子里吗？他们说的那些琐事，我听了头晕，就让立春去裁决了。你们方才说凤瑶出事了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小五，说实话，到底出什么事了？
夫人，白小娘子平安无事。你撒谎！我分明听到你们说她出事了。莫喜，你冷静点。我怎么冷静？我告诉你，如果凤瑶有什么万一，我不会放过你们的。下枝头，我不独立风中。你若化作落乱世之中，风雨飘摇。身为女子，更是禁锢重重。生死喜怒，皆在他人之手。你在我的世界里，有恃无恐。花无百日红，与你共秋冬。无论倾城还是倾灯，有绝美。生死与共，诺言多动听，不是耳边风。无论成功还是成空，有姐妹怎么不进去跟他说说话呀？不虚此生。不可以！别跟着我！既然白凤瑶没事，何必发这么大脾气？你是个男人，身强体健，武力过人，又大权在握，怎么会懂我们女子的感受？你是觉得我亏待了白凤瑶，还是觉得我骗了你？是，昨天晚上白凤瑶差点自缢，但守卫及时发现救了下来，现正找人看着呢。我仁至义尽，还要怎么样？你没错，可我跟凤瑶更没错。你方才问我为什么不进去，但我进去了又能说什么？不过是抱头痛哭，寻个安慰罢了。方才凤瑶唱的便是我的心声。这乱世之中，你们男子互相讨伐，却把我们女子当成玩物。一夕之间，大家闺秀就可以沦为阶下囚，我们又做错了什么？你肯定觉得这才新婚第1天，我便发了这么大的脾气。但我告诉你，我白莫喜就是这样的人。你若是看不惯，马上休了我吧。莫喜，我认识的乡间秀才跟我说过，宁为太平犬，不做乱世人。如今这个世道乱，难道只有你和白凤瑶才是最惨的吗？如果你真的感同身受的话，你就把凤瑶放了吧。可以。我之前一直以为你舍不得，只要你同意，我现在就去把她放了。我是让你派人送凤瑶出去，去万家贵那儿。胡闹！万家贵现在犹如丧家之犬，都不知道逃哪儿去了。我怎么把人送过去？那昨天来的那些人都是些许残部而已。那他们能进城，就说明万家贵也在附近。你若是不送的话，那我便要亲自去找找。亲自找找？你要找谁？找你那姓万的情郎啊？我不过是让你送凤瑶出去，你却偏逼得我去找。就算是去会情郎，那也是你凑成的。
你别以为我不肯把你怎么样。那你来啊！你若是平安把凤瑶送到万家贵那儿，那我便收了心，一辈子都跟着你。又拿你自己要挟我。在你心里，万家贵就是如意郎君，白凤瑶就是你从小到大的姐姐恩人。我粗鲁残暴，你需要警惕我，你还得时时刻刻护着他们，防止我对他们下手，对吗？战况如何？启禀将军，庆州周围的几座城池，除了义化，均已拿下。好啊，好，这样我庆州就稳固了。将军，已经子时了，你还不回去歇息吗？我今晚还睡这儿，你就跟夫人说一声，我还是睡书房，就不过去了。是。他就说了这一句话。是。夫人，恕我直言，大将军如今还生着气呢，要不您亲自去一趟？他若是见到我，岂不是更生气？在你心里，万家贵就是如意郎君，白凤瑶就是你从小到大的姐姐恩人。我粗鲁残暴，你需要警惕我，你还得时时刻刻护着他们，防止我对他们下手，对吗？算了，睡吧。去看看夫人好了没有，若是好了，接着过来。是。
你们大将军这2个月都睡在书房吗？是。待会儿还要装作夫妻恩爱，何苦呢？走吧。坐，等我会儿。你们都去忙吧。2位使者，请。我是看你睡着了，怕你着凉。怎么又以为我要垂涎你的美色啊？我不过是被吓了一跳而已。倒是你，男子汉大丈夫的，怎么那么小心眼儿呢？老把我往坏处想。再说了，你若不是垂涎我的美色，又怎么会答应把我娶进门呢？嘿，你怎么如此厚颜无耻呢？嗯？你若是不信，你就去青州城看看，有否比我更美的。若是有，你就娶个10个8个美妾回来。反正现在青州城都是你的天下了。那我真娶10个8个美妾回来，那你到时候会被气得哭啊？该哭的人应该是你，好吧？我方才看你忙于公务，没敢打扰你。若是真娶个10个8个美妾回来，你还想有一刻安宁吗？怎么？哎，你也怕吵是吧？那就别提什么3妻4妾的事儿。就像凤瑶那句话怎么说的来着？叶公好龙。哎，一会儿特使可就要来了，你不能丢我脸。你要是敢丢我脸，
你知道后果的。好，好，看你现在笑的，也不像什么喜怒不形于色呀。你不怕别人说你是土匪头子啊？收敛点。你这人还吃不了亏是吧？使者到。